后脖子酸痛，后脖子酸痛，我看到那个飞碟在我的后方啊，在我的后方啊，在旋转，斜着，对着我那个后颈椎那个方向在旋转，旋转的时候，就甩出去很多的饮食啊，饮食绳子拉着，绳子拉着，这样呢就吹出很大的风来，往下吹出很大的风来，所以那个让脖子有点往下歪的感觉，哇哇哇哇，一直在转，一直在转的话，这样斜着转，那么下面的人往上看的时候，看到一个椭圆形的一个发光的东西，椭圆形发光的东西，实际上是饮食在转圆圈，但是那个是斜着的，离地面好像差不多45度的角度，所以呢，下面往上看的时候就看到是一个椭圆形的，而不是正圆形的，是这么一回事，哇哇哇哇哇哇，哇，一直在旋转的，旋转，而这个椭圆形呢又围绕着。这个飞碟呢，45度角对着地面然后又是围绕着其中有个地方作为一个中心点，围绕这个中心点在旋转，所以这个椭圆形也一直在变化，椭圆形一直在变化，椭圆形一直在变化，所以下面的人看得见看得见才行，好知道了，知道了，再见，再见，好，再见。